笑的蛋糕。回去，妈妈，我和蛋宝去参加幼儿园的环卫活动了。大头儿子，等一下。哇，回去妈妈做了蛋糕。大头儿子，你把这些蛋糕带上，等活动结束了，和小朋友们一起分着吃。啊，不能现在吃吗？大头儿子，要懂得分享。蛋宝，蛋糕由你来保管。收到指令。哼，这么好吃的蛋糕，我才不想分给其他人呢。小朋友们，小区花园是大家共同生活的场所，大家一起将废品垃圾捡起来，营造一个更整洁的社区环境吧。好。蛋糕，蛋糕，好吃的蛋糕在等我。小朋友们辛苦了，现在喝点水休息一下吧。哈哈，吃蛋糕的时候到喽。蛋宝，快把蛋糕给我吧。不行。啊，为什么？吃东西前必须洗手。好吧，我这就去洗。大头儿子，你的洗手方式不规范，请使用洗手液。揉搓双手，仔细清洗手心手背。这样可以了吗？认真搓洗每一根手指缝隙，还有每一根手指。指甲缝隙也要洗，那里最容易藏匿细菌。每一个指缝。哈哈，蛋宝，我可以吃蛋糕了吗？可以。哈哈，小朋友们，休息时间结束了。什么？休息时间到。啊，等一下，蛋宝，蛋糕，我的杯子蛋糕啊。蛋宝，过来一下。大头儿子，什么事？嘘，悄悄跟紧我。为什么要离大家那么远？这样我吃蛋糕才不会被发现呀。蛋宝，你看我的手很干净。扫描显示大头儿子的双手很干净，可以吃蛋糕。什么声音？汤圆，你在这儿做什么？大头，我忽然觉得有点累，稍微休息了一下。可我刚刚一直都没有见到你，你不是在偷懒吧？什么呀，我才没有偷懒呢。大头，你躲得这么远，是不是也想偷懒啊？我没有。那你来这里做什么？我是想……我刚刚好像听到你说了蛋糕。蛋糕？什么蛋糕？大头，有好东西要分享，你背后藏着什么呀？没有，什么都没有。你看，什么都没有吧？难道真的是我听错了？汤圆，别想蛋糕了，我们快回去清理花园吧。好吧。蛋糕已归位。刚才真是太危险了，我还是等活动结束了再吃蛋糕吧。总算捡完了，真干净。小朋友们辛苦了，我去把工具还给社区中心，大家在这里稍等一下。大头，这是毛叔让我带给大家的圣女果，特别甜，你尝尝。带给大家的？我妈妈给大家做了迷你三明治。这是我们家做的鲜榨果汁，我带了最爱吃的薯片给你们。大家都乐于分享好吃的，可是我只想自己把蛋糕吃掉。蛋宝，把蛋糕拿出来吧。收到。好漂亮的蛋糕。这是围裙妈妈做的蛋糕，大家一起吃吧。真的有蛋糕。谢谢你，大头。不客气，大家快尝尝吧。分享东西的感觉真好。还好我没有把蛋糕提前吃掉。小朋友们，社区中心的叔叔阿姨为了感谢大家的辛勤劳动，送给你们每人一个苹果，大家快来拿吧。好。等一下，吃东西前必须洗手，同样水果也需要清洗干净再吃哦。好的，大头。哈哈。
的记事本。嘿，嘿，明天的比赛肯定还是我赢。大头，就你在说大话。大头儿子，请专心走路。我知道了。嗯，这是谁丢的记事本？我看看，应该是谁不要了的废本子吧，丢到垃圾桶好了。扫描分析，这个记事本属于遗失物品的几率大于90%。啊，那失主一定很着急。蛋宝，你有什么办法找到失主吗？不行，未在记事本外侧搜索到失主的信息。嗯，要是能解锁密码，看看记事本里有没有线索就好了。大头，这么麻烦，我们还是不要管了，就把记事本放在这里吧。汤圆，小头爸爸经常教育我要乐于助人，我们一定可以找到办法把记事本送还给主人的。好吧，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做？嘿嘿，有了。什么什么？破解密码锁。哦，蛋宝，破解这种密码锁要多久啊？三位数的密码有1000种组合，全部试一遍大约需要5个小时。要这么久啊？这样不行，让我来试试。快看，记事本快被我打开了。汤圆，快停下，这样会把记事本弄坏的。好吧。哎呀，有甲虫。对不起，蛋宝。没事没事。这是谁呀？应该是记事本的主人，或者是他的好朋友。太好了，有了照片找失主就方便了。我从来没有在社区见过照片上的人，难道是社区外面的人不小心遗失的？这张照片有些旧了，有点看不清楚。蛋宝，你见过他吗？没有，建议询问小头爸爸或者围裙妈妈。好。大头儿子，你们找我就找对人了，我可是小区里的百事通啊，只要是在社区住过的人，我就没有不认识的。你们快把照片给我看看吧。就是这位女士。小头爸爸怎么样啊？她到底是谁呀？小头叔叔，您能认出照片里的人是谁吗？觉得很眼熟，可惜就是想不起名字来了。小头爸爸，我们还是自己想办法吧。大头儿子，再给我点时间，我一定能想起来的。看来是找不到记事本的主人了，要不然我们把它放回原处吧。等等，大头，你看前面。太好了，我们把记事本放在失物招领处，这样就不怕失主找不到了。叔叔，您这么着急是丢东西了吗？是啊，我丢了一件特别重要的宝贝。大头、汤圆、蛋宝，你们来干什么？也丢东西了？我们捡到了这本记事本，里面还有一张照片，希望它的主人能在这里找到它。太好了，终于找到了。还好啊，被你们捡到了。这里面有我们一家的美好记忆，每一年我都会把最有意义的照片贴进去。那这张呢？这是我第一次用相机给壮壮妈妈拍照，没拍好，有点虚了。原来这是年轻的壮壮的妈妈呀。看。这是去年拍的。真的是叔叔、阿姨还有壮壮。大头儿子，我想起来了。我认出来了，那照片上的人他是壮壮妈妈。你们都知道了。真是太感谢你们了。明天是我和壮壮妈妈的结婚纪念日聚会，希望你们都来参加。小头爸爸快来。5、4、3、2、1，结婚了。